消息，民进党台南市议员的候选人陈黄宇的宣传车，在接近今天中午，大约是11:13的时候，在台南关庙区一处路口，跟另外一辆机车发生了擦撞。这个骑车的妇人人车倒地，而且他还遭到拖行，当场就没有了呼吸心跳，而送医抢救之后还是宣告不治。根据警方的调查说，这名驾驶的酒测值是零的。那陈黄宇本人说，他会负起所有责任，从今天开始要停止个人一切的炫目活动。对一个家庭，我跟你们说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，真的很抱歉。陈同道歉，就因为自己的竞选团队一辆宣传车发生车祸，导致一名妇人死亡。我不想要让这种事情发生，如果可以重来，我宁愿不参与这样的选举。陈黄宇强调会全力协助家属处理相关事宜。车祸发生在接近中午时，由李姓驾驶开的宣传车在结束上午的竞选活动，要返回总部的途中，行经关庙区大仁与大富街口时，跟一辆机车发生擦撞。重温事发现场，当时妇人直接从大富街过来，没想到就被竞选车辆撞上，直接拖行了好几公尺，直到撞到铁板才停了下来。妇人当场人车倒地，机车还卡进宣传车车头底下被拖行。你来这听风的，你到遐嘛，人拢听伊的。乒乓球啦，我出来已经发生了，人在那边他们的车子在这边。宣传车的李姓驾驶未受伤，而骑乘机车的薛姓驾驶受伤，送往台南市立医院后，人伤重不治。妇人家属接获消息，赶到医院，心情相当悲痛。而陈黄宇第一时间也到医院慰问，相关肇责还有待警方调查厘清。代表民进党挑战台南市议员第一次参选的陈黄宇，在投票进入倒数关键时刻，万万没想到团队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他说：“选举暂时摆一边，如何善后才是接下来重点。”华视新闻刘焕生、蔡孟君、许文南 SNG 小组台南报道。